每当说到塑胶制品，难免令人担心是否会释放对人体有害的物质。但贝利的人工草皮采用无毒无异味的 PEG 硒材质，就算长时间赤脚接触也不需担心。而 3.5 厘米的草丝长度十分恰到好处，不仅具有蓬松感和良好肤触，也能稍微产生缓冲力，相当适合铺设于幼稚园或游乐场所，让儿童们尽情玩乐。除此之外，其草丝拥有拟真的草茎设计，还添加了回弹剂增加韧性，使草丝不易扁塌。材质、外观、造型以及实用度都无可挑剔的此款人工草皮，相信能满足每位使用者的需求。人工草皮往往难以摆脱不够逼真的印象，但特丽屋所推出的此款商品为追求拟真度，结合了四种不同的草丝，无论远观还是近看都毫无破绽。其草丝使用了三种不同色阶的绿色，并混入些许枯黄卷草，完美重现真实草皮的状况，就算是秋冬季铺设也不会翠绿的太过突兀，一年四季都能维持自然的视觉效果。其次，草丝的长度高达4厘米且触感柔软，除了相当适合卧躺以外，当学会跑走的小孩在上面跌倒也不易受伤，各方面表现皆可圈可点，无疑是居家绿化的最佳帮手。倘若没有办法每天带毛小孩出门散步，但却想让他们享受在草地尽情打滚的乐趣，不妨在家中铺上针对宠物所设计的人工草皮。人工草皮的好处不胜枚举，不需要悉心养护草皮，不会生出蚊虫，且宠物在上面玩得再疯也不会沾上泥垢。而专用草丝长约3厘米且触感柔软自然，再加上使用了耐撕裂的专利三层底部，不仅有良好的排水透气效果，尽管被宠物抓咬也不易损坏，能轻松赋予爱宠自由玩耍的小天地，推荐家中有毛小孩的读者将其列入考量哦。近年来，越来越多咖啡店或餐厅会制作花草墙，进而吸引来访的客人们拍照打卡，而若想打造逼真又可爱的墙面，不妨参考带有小白花点缀的金钱草人工草皮。由于是为了垂直装置于墙面而设计，草皮底部的网架上有牢固的卡扣，拼接后不但不易脱落，还有良好的防风性能，不论设置于室内还是户外都不用担心。并且如果想安装于木板或是塑胶等材质的墙壁上，仅需钉枪就可以轻松固定，在拆卸时也毫不费力，对于临时有活动要搭建花草摄影棚时非常实用。虽然市售的人工草皮大部分仿造翠绿的草坪草，但随着喜爱欣赏青苔寂静美感的消费者增加，市面上也逐渐出现了仿青苔的产品。为了呈现青苔沿贴于地面生长的效果，其采用近似毛毯的设计，由纤细的绒毛制作出表层密集的假青苔，在底部则是用海绵模拟湿软的泥土地。由于质地柔软，除了能铺在地上当作假草皮以外，还能固定于墙面，做出森林风的室内设计，既美观又用途百变。若已经看腻一般的人工草皮，就让青苔草皮为您的房间带来全新风貌吧。想增添家中的绿意，但却因为没有时间心力照顾花草而放弃的您，千万别错过这款草皮装饰垫。虽然它的尺寸不大，做工却精细不马虎，长短和色泽不一的草丝看起来逼真又充满生命力，且背面使用柔软的布织布材质，不仅易于清洁，卷起来收纳时也丝毫不占空间。无论是板上动植物的迷你模型装饰点缀，或是作为桌面用的小垫子，都再好不过。在长时间接触手机和电脑的忙碌生活中，就让翠绿的草皮垫抚慰您疲劳的双眼吧。人造草皮除了能够绿化环境，作为止滑垫以外，其实还常被用于屋顶隔热隔音，用途可说是十分有弹性。由台塑推出的卷筒式人造草皮具有防火、
抗 UV 的特性，因此即便铺设在日照强烈的户外和屋顶也不易裂化，耐用性者实出色。并且因菊草丝偏短且长度统一，若是喜爱高尔夫球的朋友也可试着用其打造自家的迷你球场。然而较短的草丝难免会造成扎刺感，若想追求能够在上面翻滚躺卧的柔软质地，另寻草丝偏长的款式会更恰当。若想在阳台打造迷你的露天小花园，便于拆足且大小恰到好处的巧拼式草皮就会是不错的选择。此款在四面都有卡榫，只要对好位置用手掌轻压就能轻松固定，也不用担心会产生凹凸不平的问题。再加上厂商同时推出了相同尺寸的拟真粘板以及树木板，可以自由组合搭配成理想的造景。美中不足的是每片草皮的草丝颜色都有些许落差，搭配其他造景工具分散铺设时或许不容易发现，但如果想铺出大范围的草地感，建议参考卷筒式商品。只要不到50元的铜板价就能入手这片30x30厘米的人工短草皮，因为其材质较薄，不仅好裁切，也便于粘贴在卡片或是箱子等物品上，对物喜欢手作的朋友来说可是一大福音。但本款人工草皮因为质地较薄，直接将整片铺设时会不太平整，再加上边缘没有卡榫设计，和其他草皮组合时可能会因难以贴合而产生浮起，基本上还是建议剪裁后再另行拼贴，呈现的视觉效果会更理想哦。此款经过抗菌加工的人工草垫草丝粗且质地偏硬，不只能避免牛踩踏造成的草丝毁损，双脚潮湿在上面行走时也能有良好的止滑效果。而其巧拼式的设计能够根据不同空间灵活铺设，不论是放在游泳池畔和水塘边拼凑简易步道，还是放置于家中浴室与阳台等狭窄空间都没问题。但可惜的是，此产品为了做出防滑透气的功效，草丝间的缝隙大且质地僵硬，没办法营造出逼真自然的草皮感，因此较推荐给这重防滑效果的使用者。你认为这份名单有意义吗？给我们留言吧。您可以在视频说明中找到产品链接。记得点赞和订阅频道以了解最新评论。